那便只剩下一种解释，凶手对孟达亨之举已然未卜先知。怪哉，也不知那青面獠牙的到底是人还是鬼。我看江玉湖伤得不轻，他能血口逃生，安然归返，已是万幸。阿策，江玉湖伤势如何？不好说。你是遇上自己瞧不懂的难症了吧？他压根就没让我瞧，我给江玉湖留了一些药，估计他正自行诊治呢。江玉湖固然怪异，但上官将军也很有嫌疑。他不仅是最先抵达血魂林的人，而且恰在最后一刻将孟达亨剑毙。我入林后便寻他未果，因此只有他可以趁无人之时向孟达亨施以封魂白骨杀。他一直不许人离开客栈，谁知道他是不是故意把所有人困在这里方便下手。血魂林秘境隐蔽，错综复杂，可孟达亨却能在仓促间旋转道路入林潜逃，此乃至第一桥。孟达亨空手而去，但身中剧毒之后却突然手持藏有丹风的骷髅头骨，此乃至第二桥。的确巧得很，但如果巧合并非只是巧合，那便只剩下一种解释，凶手对孟达亨之举已然未卜先知，于是早在他的必经之路上设下机关，如此一来凶手无需在场，孟达亨亦会中封魂白骨杀。这么说人人都有疑点，凶手着实狡诈。四只迷迭香，一香更比一香毒，明知会死人，却还是阻止不了凶手的杀人计划，是我能力不够，还是我太笨了？人在局中最难看清。小白这句话说得不错，你有没有发现我们一直被别人牵着鼻子走，就连情绪也被幕后之人左右。凶手能费尽心机把我们引过来，是否也以同样的手段引了他人？人家早有谋划，以有心算无心，以有备算无备，你却要求自己当即破局。短短时间接连死人，我们根本就没有足够多的反应时间。凶手又故意写信挑衅，不就是为了乱我们心神吗？公孙大哥，你好镇定。他？啊，镇定？是、啊。你还不知道他是什么性子，岂能容人随便挑衅？你看他四平八稳，估计心里早就气疯了。说你的事儿，别往我身上扯。以我的经验来看，被对手压制住的时候一定要找到机会反攻，才有机会反败为胜，实在不行砍就完事儿了。以你那粗暴的想法，你现在就应该把所有可疑的人抓过来严刑拷问。你要是能有别的建议，我公孙倒过来写，你不如拿一枚铜钱抛抛正反面，可能还有点猜头。你你干脆别叫白软软了，不合适，改名叫白侃侃吧。